在哪一间？去三一，去三一吗？因为人会很少，不会很多，不会哦。去三一，好，我们来放一下。好 ，OK， 谢谢。看见落单的男子走进 KTV， 经纪立刻上前递名片问包厢，试探性的询问还缺不缺人。看一下，好，先垫哦。对，你先。难得从高雄上来。哦，大家嘴啦。客人连歌都还没点，经纪就带着好几名传播妹进入包厢，环肥燕瘦一字排开，让客人选妃陪唱。这个酒杯呢，我要好好帮你看一下。哇塞！哎、哦，你看，喝那么久啊。赢了，要 double 啊，然后他赢了五倍。KTV 的店员送冰块也视而不见，要说他们不知情还是见怪不怪呢？中天新闻去年独家直击传播妹入侵桃园知名连锁 KTV， 一阵酒酣耳热后，传播妹拼酒热舞玩亲亲来者不拒。等一下，哎，没听到，听一下，听一下。包厢内的传播妹忙着招呼客人，在大厅等的还公然拉 K， 警方强调会定时巡逻，不定期的埋伏查缉。我们这边本来就有设置巡逻箱，哎，是是，所以这边也是重点巡逻的地方。哎，当然对。警方表示，传播妹要是有漏点、裸露行为，都属于色情交易，已经涉及刑法公然猥亵罪；经济涉及媒介性交易，恐将面临5年以下的徒刑。对此，业者回应，绝无报道所谓纵容包庇，传播妹的现象绝非 KTV 业者所有。平面媒体的恶意报道，将保留法律追诉权。记者刘俊宏、佩如、桃园、高雄综合报道。